What's up everybody, this is Storm here. I hope everybody is having a good weekend. In today's video, I'm bringing some gaming information that came out over this week. If you may not have heard the China Hero Project that PlayStation have been hosting since 2016 have started, and for what I could tell, the conference is running from July 26th, which is Friday, and what ends on July 29th. So tomorrow will be the official last day for the China Hero Project. So anybody who got to go to the event are able to play some of the China Hero Project games. But in today's video, we're going to be talking about Lost Soul Aside. This game was shown off at China Hero Project Day with some interview with the developers. Unfortunately, it's not in English, so it's kind of hard to say what they're saying. But there is a video of the interview and a little bit of new gameplay. But if you was one of the people who got to go to the China Hero Project, you might have saw they showed a montage of upcoming games that are coming from the China Hero Project. One of the games we know so far is Lost Soul Aside. We also got Carnivalria, which is a new third-person multiplayer online shooter featuring unique action experience with a relaxed, bright art style and fast-paced combat. The interactive maps, diverse range of missions will encourage players to linger in the game and explore its huge open world. Another one that got introduced is Exile Edge, which is a spectacular third-person shooter game featuring stunning visuals, deep emotional story, and rich cast of characters set in a public planet. Players will navigate treacherous environment and face dangerous enemies in series through thrilling missions. They also had Daba, Land of Water Scar, Awaken Astral Blade, which I believe could be added to the wishlist on the PlayStation Store right now. I could be wrong. We got Will Less, Evo Tinction, AI Limit. They did show off a bit of gameplay of the God Slayer, but only for a split second. Lost Islands and The Winds Rising. More than likely, the big focus for these games will probably be at the next China Hero Project, but it's nice to see these are the games that are currently in development. PlayStation also added three other games that are being shown off at the China Hero Project that people will begin to play. But we will talk about those in another video when we get to it. But as of now, we're going to look at the gameplay and a little bit of the interview for Lost Soul Aside. The only information that we know of Lost Soul Aside's story is you play as a character named Kaiser, a swordsman who finds himself fused with a symbiotic supernatural race called Arena. The game is set in a fantasy world ravaged by war. So, for what I could tell from the interview, unfortunately they didn't have a release date for the game, which a lot of people was hoping for. I think they're probably saving it for like a big showcase, probably the rumor showcase from PlayStation that supposedly happened in September. But I guess we just have to wait and see when we finally get our hands on Lost Soul Aside. As it says right now, it's still, to my knowledge, still have like a 2024 release. Don't know if they're still committed to that or is going to get pushed to next year. But without further ado, let's check out this new gameplay and the interview.印象当中，我们中国之星的游戏区域内容非常之丰富，同时人气也非常之高。那么，相信我们现场也有很多玩家对于我们的中国之星项目还没有那么的了解。那么，接下来让我们先通过一支视频来了解一下 PlayStation 的中国之星项目，让我们共同看一下大屏幕。
哇哦，一支热血超燃的宣传片看完，相信大家跟我一样，此刻都已经有点热血喷张了。那么相信我们现场有很多了解我们中国之星项目计划的粉丝朋友们都知道《失落之魂》这款大作，是不是？那么今天呢，我们也有幸邀请到中国之星游戏区内大作《失落之魂》的制作人杨冰先生和中国之星计划负责人包波先生来到现场，让我们掌声有请二位登场。Hello， 欢迎两位来到我们的现场，跟我们现场的粉丝朋友以及线上的玩家朋友们打个招呼吧。好，大家好，大家好。啊，我是包波，我是索尼互动娱乐的游戏制作总监包波。啊，我是上海零七的制作人，失落之魂的制作人杨斌。欢迎两位，那么请两位先落座吧。好。在我们正式进入这个失落之魂项目的介绍之前，我们想先要有请包总来跟我们简单介绍一下我们中国之星项目的最新进展情况好吗？哎，好的好的，谢谢。我们中国之星呢，从2022年的11月份开始了第三期，然后呢我们一共做过4次发布会。那么这边的屏幕上呢，就是前3次，分别是第一次我们这个启动，然后2023年的5月份入选了3款游戏，然后23年的7月份呢又入选了3款，然后昨天呢我们公布了最新的3款游戏。那么呢我们就是一共就是9款游戏，那么就是可以翻页吗？哎，对。那么目前呢，我们就中国之星第三期一共入选了这9款游戏。中国之星呢，从开始到现在呢，一共入选过21款游戏。那么到现在为止，发售了7款，在研的游戏有14款。那么中国之星的第三期的游戏在这儿，其他呢，大家可以敬请期待，还会有很多游戏呢，都会一步一步的发布。谢谢大家。好的，感谢包总的分享。那么从刚刚的分享当中，我们也感受到了我们中国游戏制作开发者们的努力，也相信我们未来在世界的舞台上会有更多中国开发者们所创造出来的游戏大作的身影。那么接下来我们也想要请杨总来为我们介绍一下我们《失落之魂》这个项目好吗？对，我们应该大家好多玩家已经接触我们这个《失落之魂》项目的消息很久了，然后确实开发了很久，然后到我们现在已经是项目比较后期，然后所有的团队的成员，然后包括我在内都在集中精力在打磨最后的阶段，然后希望当呈现给大家可以亲自上手玩的时候，它是一个很高品质的一个阶段。好的，那么相信大家听完杨总的介绍，一定跟我一样对《失落之魂》这个项目充满了满满的这个期待跟好奇。那么事不宜迟，我们让杨总来为我们进入一段《失落之魂》的现场试玩，给我们现场的玩家来展示一下，好吗？好的，好的。在这之前，我和杨老师还是在试玩之前呢，我们有一个消息吧，还是想再跟大家讲一下，就是说。因为我们 PlayStation 是《失落之魂》的发行商，可能大家是知道的。那么这个游戏的发售日期啊，那么因为我们一直在看，因为档期呢也比较难找。那么今天呢，确实还不能讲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那么我们这个游戏呢，现在在辛苦的打磨之中，杨老师他们在边呢，还有很多的团队在做冲刺。那么我们会找到一个非常非常正式的一个机会，告诉大家精确到日期哪一天发售。那么目前呢，就今天呢，我还不能说，因为我们具体的日期还没有定下来啊。那么大家可以觉得就是说应该会很快了啊，只能是这样。好，谢谢大家。那么我们就进入这个试玩环节吧。嗯，好的，来，我们请杨老师到我的这个座位上来。请工作人员帮我们来调试一下。
相信我们现场有很多朋友正在关注我们的失落之魂项目，是不是？有关注的朋友吗？都知道这个项目对不对？相信大家也是期待已久了。大家有没有什么话想要跟我们两位制作人说的吗？来，我们可以现场当面喊话一下哦。哎，我们有一位举手的朋友，来，请来到我们舞台前方。老师们就慢慢打磨吧，我们等得起的啊，这么久了都好好做就行。好，谢谢。好的，我们可以看到玩家朋友非常的理解哈，虽然可能已经等得有点急不可耐，但还是希望慢慢打磨，说我们等得起。可以说听了让我们制作人应该还是蛮感动的吧。对对，因为制作人有什么想要回复的？我觉得主要还是谢谢不管这个玩家、这位玩家，还有所有期待我们失落之魂项目的玩家，还是谢谢你们耐心。对，我们相信好饭不怕晚哈，我们这个等来的最终一定是精品，只要等到的是一个非常值得我们这个回味、值得我们玩很多年的一个经典大作，那所有的等待都是值得的，对不对？我们还有哪位粉丝啊？这位朋友，我想要知道《失落之魂》会同步登录 PC 端吗？好的，这个问题可能需要请我们的制作人包总来给大家解答一下。这个我们还没有决定啊，这个跟发行策略有关，但是呢，这个也跟这个游戏制作的这个时间和预算也有关系。目前我们正在打磨 PS5 版本的内容，然后呢，如果可以的话，我们会看一下各种可能性。目前我们还决定不了啊。好的，也是一个非常真诚的回答了。我相信，如果说我们未来决定登录 PC 端的话，也会第一时间来公告给我们的各位玩家的。那么，还有哪位玩家想要向我们制作人来当面提问的吗？好的。或者是有什么需要喊话的？来，这位戴口罩的美女。两份支持一下。那个，祝你们游戏那个大卖，首发两份支持。哇，是一个非常美好的祝福，谢谢，谢谢我们的这位美女。好的，好的，那么我们现场游戏调试成功，让我们杨总来进入到试玩阶段。好，那么这个环节呢，我就是和杨斌边玩边聊了，还跟去年的这个直播有点像啊，因为我这边呢，因为是深度参与这个项目的，所以呢，就是很多的细节我也都知道。不过呢，我在提问的时候呢，更多是一个普通玩家的身份来问杨斌老师的这么一个状态啊，就是很多问题我是知道的。那么，杨斌老师，我们最近在这个游戏里面做了很多的这个升级和打磨，要不您再边玩边给玩家介绍一下这个最近我们做的一些游戏的升级工作。好的，我们其实最近大家可以看到现在的这个这个其实是为玩家未来的做教学的一个关卡。其实可能去年参加过ChinaJoy 的一些玩家朋友，他们如果玩过我们的试玩，应该见过我们游戏里面当时有一个教程教学关卡。那个时候大家如果和现在的我们做过升级之后的玩家比起来之后，应该可以发现很多的变化，比如说我们的整个在地面的材质的升级，然后整个环境其实我们都做了非常多的提升。明白明白。那在这个咱们主角的这个建模啊贴图上，最近我看到也做了不少的改进，您能就这个来给大家稍微介绍一下吗？这个老 K。 对对，就我们主角名字叫卡斯哦，我对对，我们确实内部都叫他老 K。 然后现在我们其实还是专注于，因为现在最近大作也上的比较多嘛，像《最终幻想七》的重生啊，还有一些其他的作品，都是画面比较好，然后角色建模很精细的。然后我们最近也是在持续的，角色的这个小伙伴们在持续的对角色的这些头发、布料啊、皮肤啊这个动作也的调试。对，当然这个可能在这次 demo 里面大家可能看不到太多的细节，但是我相信在未来我们的来给大家展示的更多角色细节中，可以发现会有很大的进步。明白明白。
今天杨斌老师给大家带来的是一场精彩的 BOSS 战啊，当然精彩由大家来判断。所以说呢，接下来问问题的时候呢，杨斌老师会专注于这个和这个 BOSS 的战斗。我问的问题，也许他回复会慢一点，大家这个请谅解啊。好，那我们开始了这个。对，我们因为我们这个游戏还是主打快节奏的一个节奏，所以可能比较难一心二用哈。我们看到打斗的场面非常的炫酷。哇，这个大招可以说是华丽呀、啊。这个杨明老师，然后如果我们我感觉到这个关卡的这个光照最近提升比较大，您能就是也稍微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是怎么样在这个很多关卡里面改进这个光照的？对，我们其实因为我们这个游戏类型它不太属于一个特别偏那种很暗黑系的一个，我们还是希望把我们的这个游戏打造成一个偏这个很明亮，然后有很多美丽的一些景色的一个风景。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其实在塑造这个 BOSS 战场景，包括我们一些其他比如说去年参赛少爷场景中，它其实场景都是比较明亮，让玩家能明显的看到这个画面的空间体积啊，还有这个雾气。然后当然最近我们其实在集中做的一个事情，就是把画面的一些精度给它体现出来，比如说地面的细节，因为我们还是希望在玩家能关注到的地方。不好意思，我这个可能边打边说，可能说的信息大家理解比较难。当然是我们在对大家可以看到地面的这些周围的蜡烛细节，其实我们还是希望来一直追赶着时代的脚步，让它不管是因为我们立项比较早，虽然那个时候立项的时候是还是 PS4 时代，然后现在到了 PS5， 我们是希望我们在发售的时候也是在保持到一个同时代的一个画质的水平。所以我们所有的这个美术开发的一些同事啊，他其实都是很辛苦很努力的给玩家来塑造这些细节还有这些美感。明白明白。那么我们在这个很多关卡里面，最近我看到团队的这个制作啊，在调整这些方方面面的这些建模啊贴图，我们往这个最高的很高的一个质量在走啊。所以说呢，大家可以放心，我们会尽力在最后这段时间去打磨。然后呢，不过我们当然在开发中也会遇到很多的困难。杨老师，最近我们在这个本地化上面遇到了很多的这个压力，要不您也稍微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些困难？我觉得，就看您心里的想法吧。对对，我们现在其实最近接触比较多的确实是偏本地化的一个工作，因为我们也是准备在国际上，然后全球同发嘛。哎呦，不好意思，我可能还是得打完这个我再跟大家讲。好，对，好。所以其中其实遇到了很多的问题，还是一个偏对接全球啊，包括英文还有其他语言，我们在尝试把这些我们自己的这个剧情或者故事让其他所有的玩家都能在他本地角度也能接受的一个状态，想要达到这个水平其实还是花了很多功夫，包括也是引入了一些海外的供应商，然后合作伙伴，然后让他们帮我们打磨一些内容。明白明白。很多呢，很多朋友都会觉得就是说很难体会到这个游戏的这个开发进度。不过呢，我们在这个项目里面的同事呢，就是我们和杨斌啊一起，我们其实是进行了很多各个方面面的打磨，包括美术啊、战斗啊、包括这个过场呀、都在持续的更新。因为呢，我们想做到这个，希望能够达到用户的期待吧，就是哪怕就是各位的期待啊。其实对我们来说是一个难度很高的工作，因为杨明老师现在很专注的在这个战斗上啊，我就这个说两句，然后。哇，我觉得这个画面真的非常的绚丽，好养眼啊！是的，是的。哎，对了，杨明老师，这个特效，我们感觉是不是可以，我们再持续打磨一下？感觉可以做得更加的这个
怎么说？对，我们有层次感。对，我们在剩余的这个时间，其实包括也有很多玩家反映我们游戏这个特效过多，然后包括有些光污染的部分，我们其实在剩下的时间也是注意到了大家的这些反馈。我们其实在后续的开发过程中，所之前的不管是有没有给玩家展示过的内容，我们都是想让玩家等到时候玩家上手的时候，到时候发布的时候都解决到这些问题，然后同时保持我们现在项目本身的一些特点嘛。因为我们还是比较是希望玩家是有一个视觉系的这个风格的，能感受到我们的想表达这些风格。明白。 对，同时也不会让玩家太混乱的发现我们其实比如说之前有玩家来表示试玩过之后可能特效太多看不到攻击啊，这个都是我们在后期一个很关注的要解决的问题。是这种我们一般在游戏行业里面我们做这种取舍是比较难的。那么这个BOSS 战也打完了，那杨明老师主持人，我这边就问最后一个问题吧，就是这边呢对大家可能不了解啊，就是像我们项目的最后这个研发阶段呢，比如说最后这段时间呢，其实对杨明老师说是杨明老师是比较辛苦的，因为他牵扯到很多的这个打磨质量的提升。那么呢最近呢我们和杨明老师在进行了很多这个细节上的沟通啊，我们的努力之后呢，计划之后呢，其实杨明老师压力是比较大的。要不杨明老师也给大家分享一下你最近的一些这个一些心得吧，或者说你最近的一些感受啊。对，然后因为这个其实也是我个人来作为一个制作人的角度来开发的一个目前职业生涯最体量最大的一个游戏，然后到了现在收尾阶段也发现很多的细节，非常我们这个体量下会承载的很多的细节其实都需要打磨，这些工作量对于我们当前的团队啊还有预算来说，其实是相当有挑战的一个内容。所以这个现在我其实不管我还是我们所有团队的一些小伙伴，他其实大家都会感受到有的可能有的时候很焦虑，然后发现做了一些对，然后但是每当我们有新的打磨到新的品质的内容，或者比如说不一像新的 BOSS 战一个打磨过的场景，大家都会很有成就感。是我们 PlayStation 这边呢其实也给杨明老师他们提了很多的要求，就是在有些地方呢要达到一定的质量标准，同时呢我们也引入了一些资源和团队来跟杨明老师共同努力。所以说呢我觉得大家可以对失落之魂的这个质量可以更加有期待。我们也尽力和杨明老师一起，我们这几个团队一起呢把这个项目呢推到一个我们认为的更高的一个层次吧。好，那么我们差不多就到这儿。好的，那么相信大家从刚刚我们两位制作人的分享交谈以及杨明老师的试玩当中，可以感受到我们失落之魂真的可以说是一款用心之作、诚意之作。而且在我们杨明老师这么谦虚又精益求精的一个性格的加持之下，我们相信经过他们打磨之后最终上线问世的这样一个作品绝对是可以说是经典传世之作，好不好？同时呢我们也看到我们的这个 PlayStation 的中国之星项目也是一如既往的在支持我们的中国的这个游戏工作者，让更多我们的国产游戏能够走出国门，走到世界舞台上，去到海外大放异彩。我们也要感谢我们索尼 PlayStation 这个中国之星项目的支持，谢谢。好的，那么再次感谢我们两位制作人来到今天我们的舞台环节，谢谢两位。好，有请两位先行多做休息，谢谢。好的，那么进行到这里，我们本次时段的舞台环节也即将接近尾声了。那么接下来呢，下午一点整将会有光荣特库摩带来的三款游戏特别舞台，请大家千万不要错过。那么接下来请大家可以来到我们 PlayStation China Joy 2024的各个展区内进行游玩打卡体验，我们下一时段再见。I would like to thank Gamatsu who were able to get the interview clips of all the games that were shown off at the China Hero Project, and I will post a link of their website and their YouTube in the description of the video so you guys can follow them, especially if you want some gaming news that involve with games coming from the East or any other country that pique your interest, like for example like Black Myth Wukong,
Well, so sorry, any other game that potentially could be coming to the east to the west. But I will put a link update in case they do put out an English subtitle for the interview. It's just unfortunate there is no translation to what's being said in the interview. But what we could see, to my knowledge, this is the second time we see Lost Osiris on the PS5. Originally, the game was going to launch on PC and the PS4, but then they making it also be able to have a native version for the PS5, which is all cool and whatnot. But it's just unfortunate we didn't get no release date, and hopefully we'll get it pretty soon, because this game had been worked on since like 2015, 2016, about that time. So we should be getting close to like a official release. But we did saw some new gameplay, some of the new mechanics. By the looks of it, it was a new weapon that Kaiser was using. So I am interested in the number of weapons that this game will have when it officially launches. But with that being said, that pretty much I could say for Lost Osiris. I'm a little bit disappointed we didn't get much more, and for what I saw, a lot of people were somewhat disappointed. But it is what it is. Hopefully down the line it can still make the 2024 release, because I think it'll be a pretty perfect game to release for the holidays. But that's just me. But with that being said, I will be covering all the other games that appeared in their interviews at the China Hero Project. The next one should get posted somewhat tomorrow. So I hope you guys enjoyed this video. I hope you guys are looking forward to these games that are coming from the China Hero Project, since by the looks of it, PlayStation is trying to do a heavy push of bringing games from all different parts of the country. I think just recently they announced like the India version of the China Hero Project and something with Africa. I could be wrong about that. But yeah, it's nice to see that they're trying to expand to bring other developers from other countries to promote their game and put it out there for other gamers to try out. So I'll catch you guys in the next video. I hope you guys have a good night, and I'll see you next time.